Hello，大家好，我是老司机啊，这是我们最后一节素材有关的课程了，就是我们的配乐课程。那么配乐其实在 vlog 里面呢，它是一件比较简单的事情啊，因为说实话，我们自己没有原创音乐的能力，所以很多时候就是学会怎么找这些音乐素材，以及这些音乐素材它使用的时候有一个简单的原则在里面就可以了。vlog 的配乐主要解决的3个问题是 BGM 哪里找、音效哪里找，以及我们配乐使用的一个指南。那么 BGM 哪里找呢？首先我最常用的是网易云音乐、QQ 音乐、虾米音乐，但是这3个音乐它都得充会员你才能下载到一些歌曲，而且都是有一些版权问题存在的。首先我们解决一个会员的问题会员教大家一个省钱办法，就是打开你的支付宝，然后点击这个支付宝会员，然后里面会有个积分服务就是你可以选这个虾米的音乐畅听会员，你也可以往下滑一滑，你可以找到这个网易云音乐的黑胶年卡，这些东西都是打了折的，对吧？省钱总比不省好。然后再打开这些软件以后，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关键词的歌单，对吧？它有很多的歌单可以匹配你的情绪节奏也好，或者你想要的一个调调也好。那么如果都找不到怎么办？那第二个办法是通过关键词来进行搜索，这些关键词是它官方那个列表里没有的，但是你自己是可以想到的，你想要一个什么样的感觉然后当我们把歌找好以后，就要开始思考版权的问题了。根据百度认证的回答，非商业用途是不需要授权的，所以如果你的 vlog 纯属个人行为，没有和甲方签订任何的商业合同，你也不属于某些 MCN， 视频不带有商业的目的，理论上所有的音乐你都是可以使用的。最近很火的 PuppyTube 音乐侵权事件，被告方逼格研究所，一来是它属于 MCN 公司，本身存在商业合作关系，另外它有高额的广告收入，所以被告并不是无辜的。如果你想要获得授权，私信作者和中国音乐著作协会，但是中国音乐著作协会的授权机制非常麻烦，我建议大家直接根据作者找到对应的公司联系授权，比如周杰伦的歌曲，你就需要找到杰威尔音乐有限公司。一些独立的音乐制作人，他们在网易上往往有自己的主页，你也可以私信申请授权。除了上面2种方法，目前最简单快速的授权方案就是去专业的版权音乐网站直接买，甚至直接定制。国内主流的2家网站分别是微饭和曲多多，其中微饭只支持单曲购买、套餐购买，个人单曲授权均价在1年120，永久144元左右。机构如果长期合作的话，单曲成本不超过800元。而曲多多有了会员制，分别是99会员区、480会员区，都是永久授权的。花钱还是有好处的，这类网站找 BGM 非常的精准。但是如果你想白嫖的话，就只能忍受一下音频水印了。音效的话，记住这个网站爱给网。爱给网是国内最全的一个音效网站，而且每天会给你50个币，然后那个币它基本上可以下3个音效虽然不是很多，但是好在它很全面。当然如果你不想花这个钱，其实抖音它帮你做了很多合集，就是你在抖音上搜音效，它是有很多账号做了很多合集，我们直接把它下载下来就可以直接用而且还不用花钱基本上每一期的音效我都是在这2个地方获取的好，那么接下来是这个配乐使用指南。首先第一个原则叫做不违和有目的。那么不违和有目的主要指的是我们情绪、节奏、气氛和强调这4点它没有违和感，而且是带着目的的。比如说你一个比较舒缓的一个气氛，对吧？然后你用一个很吵闹的歌就很不合适。当然除非你是刻意为之的，故意制造这种违和感不然的话，在你刻意为之以外的任何场景下，我建议大家都让你的 BGM 也好，音效也好，尽可能的去对应你想要的情绪、节奏、气氛和强调的东西然后第2点是这个多点音乐不会死。怎么举例呢？大家看一下下面这张图就知道了你的配乐是这样子的，大佬的配乐是这样的，就是很明显，就是经常看一些新手剪视频，他加音乐的时候基本上就一首歌用到头，对吧？但是其实大佬们剪辑的话，因为它剧情有时候会有些转变，就可能前面是欢快的，后面突然就感到比较紧张，所以他的歌会有一些变化。当然你不要吐槽我的教程我的教程当然是情绪一直是一致的，
主要是为了把大家教会，我一惊一乍的可能会把他吓到。这就是配乐的2个原则了，大家记住啊，一个是不违和有目的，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多点音乐不会死。好，那么关于配乐的内容就主要讲到这里了。那么还有一点是关于我该如何学会用这些音效呢？其实最好的老师是这些头部的 vlogger 们。那么接下来你就是把他们的视频好好的看一遍，看一下他用音效的时候和用 BGM 的时候发生了哪些变化，注意变化。音效和 BGM 一定是配合着变化来使用的。当我的情绪从一个快乐走向悲伤的时候，对吧？可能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效果。那当我从情绪突然激动，对吧？那我就可以噔噔噔放大的这种效果。其实每一个vlogger 他虽然用的音效和 BGM 不一样，但实际上使用的手法是相似的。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些我给大家列举的 vlogger 们的视频，好好分析学习一下。当然了，那像我这种旅拍型 vlogger， 对吧？我们用音效用的最多的就是加入环境音嘛。说实话，就是从网上找这些环境音，让画面活过来。就是原来比如说有狗叫的画面，但因为根本没拍到狗叫，对吧？所以我们可能去外面找一些假的狗叫放到上面，让大家觉得是狗确实在叫。相比生活类带故事的 vlog，真的简单太多了。